嗨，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6月10号，周三，今天股市出现了两极分化，道琼这边呢，由于航空、银行、邮轮这些概念股呢，都出现了连续第二天的一个崩盘的一个走势然后呢，一些小的股票，我讲的就是五浪当中、三浪当中，你经常会看到的一个鸡犬升天的股票呢，都出现了这个暴涨暴跌啊！刚才我看到新浪有一些评论说这个中概股不会火一个月，但是我要提醒大家，在我在 street.com 看到了这个一些评论就是说这些中概股比如说 JFIN 从来没有交易过但今天一下子涨到二三十块钱，结果又跌回六七块。还有一个股票呢，昨天这个房多多涨到100多。结果呢又变成 single digit，这些股票呢非常可能被证监会以操纵来定罪、来停牌然后不给交易了这个呢我觉得这种可能呢还是存在，大家要小心然后呢，鲍威尔今天说了，在记者招待会上呢说2年之内呢不会考虑加息这是比较应该说是比较鹰派的。然后呢，将会有更多的资金呢来支撑这个股市，哪怕这个资产泡沫到了烧到一定的阶段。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呢，今天纳斯达克呢，无论是微软还是特斯拉，昨天我到过说过1300块钱，今天来到1020多过了1000块钱，还有这个苹果这些股票呢都涨得非常高QQQ 大涨。那么这个两极分化呢，非常的明显，然后我们来看一下3点钟也就是加州时间6点钟，我们看到这个标普走势呢不是特别的正面我们看到盘后呢，这个6点钟的时候呢，股指期货呢出现了一个下跌的一个走势基本上跌破了前期的一个支撑3183这个点位出现了0.7%的一个跌幅，也就意味着明天如果不出意外，当然我们会有很多很多的意外会有一波这个下跌的一个调整。我只能说现在是调整，因为最近的一些现象呢，很多年纪比较大的朋友跟我说，他都怀疑看错了这个市场所以我觉得这个风险呢正在堆积，但不是说暴跌但是我们觉得有利润，特别现在在高位的时候，大家都非常抖得慌，而且大家想办法呢要去赚更多的快钱那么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今天第一个因素就是我认为这个 CBOE Put Call Ratio 呢应该现在呢是值得去考虑。那么到今天为止呢，来我们看一下到今天为止，我们的 put call ratio 是0.45，应该是10年当中最低的，然后呢，大家可以看一下 UVXY，UVXY 来看一下 UVXY 盘后上涨到31.26那么 UVXY 呢这个图形我以 UVXY，大家也有一些朋友是 TVAX TVAX 这个也没有问题。那么大家看一下 UVXY 的图是一个复合头肩底复合头肩底。如果我们加上 indicator 如果说这个 relative strength RSI 指标来看这个背离的话，当我们出现越来越低的时候呢，我们看到这个点越来越高，所以有一个背离的一个趋势所以我们如果说在盘后呢上涨了这个31.25，如果破31.70的话，明天我预计UVXY 至少它的目标呢应该有35块钱左右可以上涨到35、36到这个区间到这个区间，所以呢这个 UVXY 呢应该是一个机会。第二呢，就是我们来看一下今天这个我给大家指出，就是银行股它的表现呢，可以说
啊，非常值得我们注意啊。也就是说，其实市场上大家看到的一些高科技的股票，这个 CNBC 的 Josh 说的非常好，他说这些股票啊，它由于有 growth， 而且它即使受到疫情的话，它没有，它还是快速增长的一家公司，所以呢，投资者呢愿意会付很高的 premium 去追求这个 growth， 而且这个 growth 呢，它并不是太多太多的股票啊，所以我们看到这个 growth stock 啊，今天呢，这个还是有非常好的一个买盘，但是相对于这个银行股来看，我们看到这个，我们来看举两个例子 ，JP Morgan， 当它这个底部非常扎实的时候呢，它跳上去跳到200天，结果它守不住200天，今天是用大阴线啊，大阴线，它跳这个200天，大家都知道200天是美国基金非常看重的。那么现在这些 Robinhood 或者900095这些朋友呢，都通常呢集中在去打这个高科技的去打高科技的股票，但相对来银行股呢，这两根 K 线啊，不是让我非常 convince 啊，因为像 JP Morgan 它跳到200天线以上的时候呢，它不是一根大阳线，而是一根阴线，然后又 pull back。 我有一位朋友在我们直播的时候呢说了啊，老王，200天线是不是回调的时候可以买啊？我说你做做短线，但是如果你今天不走的话，你就被套住啊，你被套住。然后呢，我们来看这个 Wells Fargo 啊，今天是领跌的。好，这个 Wells Fargo 啊更离谱啊，它都没有跳200天线，它在前期压力啊这个位置啊就已经啊怎么样受阻了，然后今天呢把这个缺口也填补了。那么 Wells Fargo 明天继续领跌呢，这个银行就下来了啊。然后我们再看一下 AAL 冲200天线的时候也是大阴线啊，大阴线今天又回到了，那明天还会走，所以整个的实体类的股票还是往下走。其实我觉得这才是真正的美国经济的状况，我觉得大家要分清楚成长股，像微软，像 Facebook， 像特斯拉还在成长，但是呢投资人愿意付高的 premium， 所以它的图形非常好看。但是相对来讲，一些银行啊、航空啊这些股票呢，其实呢，像 Wells Fargo 啊或者 Delta， 今天的还有一个坏新闻啊，就是 Delta Airline， 他们说他们的六月份的第一季报的可能会下滑90%，当然市场预测只有89%，但是这就给了投资人一个概念，就是说我们恢复起来没有那么快啊，所以我们看到这个 Delta 今天呢也是从高位啊往下走了。然后我们来再看这个最近几只 bankruptcy 的股票也是基本上要打回原形，所以基本上这一轮暴涨暴跌的股票呢，它自我调整当中呢已经结束了。下面呢就是要看到底是我们实体经济要把这个高科技股票拉下来，还是高科技股票要引领我们的实体经济再去创新高。现在看来啊，前面一种可能就是实体经济、银行、金融、地产，这个邮轮啊，这些股票它这个拖累这个高科技股的可能性相对来讲比较大啊。大家看一下 CCL Caribbean 这个加勒比皇家号啊，这个股票啊突破连200天线都没触及啊。所以呢这一类股票呢我觉得有一定的风险。然后再来看一下地产啊，地产的话也是Toll Brother 冲高200天都是阴线啊，压力还是非常大。所以其实实体经济依然受到太大太大的一个风险的一个制约啊。所以大家呢我觉得呢买 UVXY 还是有机会，因为我们根据 Realtime 的 CBOE 这个指标呢，我们发现啊，就是来看一下 real time， 到现在为止，刚刚我看的时候是0.45哈，好，今天是10号是0.45，我们的恐慌指数有所攀升，从0.37到0.40到0.45，所以我觉得 UVXY 还是有机会啊，所以今天呢，我给大家做点评呢，就是告诉大家我发现的一些情况，银行真正的
一些实体经济的股票并不是大家想象那么那么的火。同时呢，还有就是最近一些这个飞起来飞得很高的一些股票，比如说中概股啊，我劝大家呢还是要非常小心。同时有一些投资朋友呢甚至给大家发出了 warning， 说这些中概股啊可能会有被停牌的一个风险。大家看一下 JFRN 金丰高科这是一个我看了一下，主要是做借贷款。那么上市以后一路在暴跌，跌到两块钱的时候呢，突然暴涨，涨到三十块这个简直就是一个大赌场简直就是一个大赌场，持续不了多久看高开回调，狂买然后暴跌这个割了一大批韭菜同时呢，还有今天呢，鲍威尔还有一句话呢，非常值得注意，就是两年呢，就是属于一个不寄希望于通货膨胀，不寄希望于加息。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是其实是一个非常悲观的一个论调就是他不指望他说我不指望这个我们会加息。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美国国债出现大幅的一个攀升 ，TBT 就是美国20年国债利率开始往下走了这是一个萎缩的现象。那么对黄金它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刺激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黄金呢再度来到盘整区间，但是这个一定要突破来看一下收盘的一个收盘的一个走势黄金 Gold Future 上涨25块钱，来到17461746，还是在盘整区间。所以我今天的 Overall 呢，我想建议大家呢有些朋友，很多的朋友加了我的微信说要参加这个特斯拉这个竞猜活动那么现在已经到了1030，我是说3个月到9月六号为止，9月9号或者9月6号，这是前天我跟大家讲，那么周一跟大家讲，那么我认为呢，明天就是说9月9号这个3个月之内依然有机会大家多听听老王，我很难预测明天涨还是跌，这个太难了因为我最近亏了很多钱的一些主要的原因就是买看跌，结果第二天高开，而且高开不少这个就直接让我从赚变成亏，而且亏了不少，因为你没有办法去止损，因为它这个一开盘就已经亏了很多钱。所以呢，我建议呢，大家看我的推荐呢，要放3个月。比如说，我给大家推荐了 DGLY， 暴乱之前上周一这个股票翻了7倍特斯拉也涨到1030。我朋友说，哇，你太准了，你昨天太准了所以这个呢，我觉得有的时候呢，我觉得长期投资我这本书《一亿财富不是梦》还是给大家97%的朋友看的。93%的朋友，因为我的股票呢今天又涨到375块钱还有的目标呢可能会上涨到更高的一个价位那么怎么样参加我的实盘直播呢是9点到6点，而且呢我也有一些品种，比如说给澳洲的朋友澳元、澳币我们还有这个 HSI 的看法，我们相信过一阶段我也会通过6点钟加州时间纽约时间9点钟，我想做一个亚洲版的一个直播，看亚洲的一些交易的机会，包括公开的喊单。大家呢也可以看我美股的直播，美股的直播呢要加这个微信呢来进入大家扫一下。好，那么下面呢还有就是我的这个号如果大家没有看到我的微信的话，可以打626-267-9714 626-267-9714。好，感谢大家收看，祝大家有一个愉快的晚上，明天同一时间再见。